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今天去大街上买了3根白萝卜，6毛钱一斤，非常的便宜。平时多吃萝卜有助于消化，而且呢，萝卜本身营养也是非常的丰富，所以在萝卜应季的时候，应该多储存一些，既便宜又新鲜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个储存萝卜的好方法。萝卜不会腐烂长毛，放久了也不会糠心，简单又实用。不管存多久，萝卜都是汁水满满和新鲜的一样。首先在买萝卜的时候，一定要挑选那种新鲜漂亮不糠心的萝卜。第一，观察萝卜的叶子，挑选萝卜叶子又青又绿，非常新鲜的，一定是刚从地里挖出来的，而且是刚挖出来不久，萝卜非常的新鲜。第二，看萝卜的外观。正常情况下，萝卜在生长过程中，吸收水分较少的萝卜，表皮比较光滑，肉质呢比较细腻不糠心。所以咱们在购买萝卜时，首选萝卜表皮光滑的，个头呢均匀的，拿在手里沉甸甸的。同样大小的萝卜，掂一下萝卜的重量，像这样比较重的呢，就说明水分非常的充足，反而比较轻的就有可能是糠心的。还有就是这种根部比较完整的，像这种都是比较新鲜的。现在趁着萝卜比较便宜的季节，我们可以多买一些保存起来。那怎样才能正确的保存起来呢？吃到过年都不会糠心，还不会烂。今天给大家分享2种保存萝卜的绝招，不管是青萝卜还是白萝卜，我们都可以用这种方法。首先准备一块抹布或者纸巾，把需要保存的萝卜给它擦一下，擦去表面的灰尘及泥土。切记不要用清水去清洗萝卜，如果用清水冲洗的话，会加快萝卜腐烂的现象。直接用干的厨房纸简单的擦一下就可以啦。很多人在保存萝卜的时候直接放冰箱，要么把萝卜埋在土里，这2种方法我们都不需要用，因为这2种方法保存起来比较麻烦。今天为大家分享这2种方法，比埋土里放冰箱里都好用，而且也非常的简单，大家一看就会了。接下来我们把擦干净的萝卜给它处理一下。在保存萝卜之前，我们要把叶子跟萝卜的根部一定要给它切掉，这样可以抑制萝卜再次生长。所有萝卜都去掉头部和根部以后，接下来分享第1种保存方法。首先我们准备大一点的保鲜膜，把我们要储存的萝卜给它包裹起来。我们在包的时候，用手给它挤压一下，尽量让里面不要有空气，特别是2头一定要给它包裹严实，不要让它与外面的空气接触，这样它就不会容易产生细菌。像这样把它包裹好。我们用同样的方法，把所有的萝卜都给它包裹好。萝卜全部给它包裹好以后，下面我们来开始保存。准备一个干燥的纸箱，我们将所有的萝卜全部给它放进去，然后把纸箱给它盖上。我们把箱子盖上之后，把口给封紧，用胶带给它粘起来，然后我们将纸箱放在一个阴凉干燥的地方，这样保存的萝卜放1年都不会糠心，吃的时候还和新鲜的一样脆爽，而且水分也不会流失，水分特别的充足。下面我们来分享第2个方法。首先还是把萝卜给它去头去尾，我们准备少许的食用盐，将食盐倒在萝卜的尾部这里，然后用手给它涂抹均匀，像这样均匀的给它抹上一层，然后给它翻过来，把头部这里也要给它抹上一层，用手给它涂均匀。那抹上食盐之后，萝卜就不会再次生长发芽，
能够一直保持它里面的水分不会干，水分呢也不会流失。每次我们在吃的时候都非常的脆爽，还和新鲜的一样。我们需要保存的萝卜，头部和尾部都给它抹上一层食用盐。全部都抹上食用盐之后，咱们找一个大盆，把萝卜全部放进去，把表面给它封上一层保鲜膜，这样把它封好，不需要放冰箱，也不需要埋土里。用这个方法保存萝卜，最少可以保存2个月，保证让你吃的时候还是和新鲜的一样，水分呢也是特别的多，口感好。这就是第2种保存方法。以上2种保存萝卜的方法真的是非常的简单又实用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吃的情况来保存，有长期的保存，还有短期的保存，方法都是特别的简单实用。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方法来保存青萝卜，特别简单的2步就搞定了。如果您觉得哪一种方法比较方便好用，在评论区给我留言哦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